睇供奉者遇刀策划，冇钱先出嚟做咋。被人箍颈兼推落地，好彩只系面珠擦伤少少咋。呢位艺名莉莉嘅奉者，前晚喺观塘物华街开工，十一点到啦，有个口罩男嚟揿钟仔，双方倾好浴金39-59。唔知41岁嘅莉莉一开门，口罩男就从后箍佢颈，仲拎出戒刀，话打劫啊！好惊嘅莉莉求情话自己冇钱，就系冇钱先要出嚟做。咁口罩男都唔知嬲好啊笑好，推咗莉莉落地就走人啦。唉，其实人家都喺门口写到名，系替工嚟噶啦。如果有女孩子，比如说休息啊、姨妈到啊，不方便做嘢啊，就打电话给佢，叫他嚟整理整理。附近的姊妹就说莉莉来自湖南，有老公和仔女，劫案之后就没有开工了。警方通缉紧个年约20岁、1.6米高的贼仔，